其实最后最坏的打算已经不然如此简单。写的相片纸，第一次的画面，你让我触动了这按键。是放松的那面，再到后来茫茫的瓦解，在僵尸方便那天，谁能够想到那是我们两人之间最后的一面？明明在这之前，相拥的如此坚定，说着一。